恭请。中坛元帅降魔真经，恭请。中坛元帅降魔真经，恭请。中坛元帅降魔真经，香赞。心香静然，宝压烟熏，真诚一念透昆仑，群魔皆远避，法界皆春。堂中现出风火轮，光辉赫赫照乾坤。至心归命理，归命玉虚真人，驱妖灭怪。中坛元帅，中永天尊，玉清宝告。至心归命理，欲界之上，梵气弥罗，上极无上，天中之天，玉罗霄台，玉山上清，渺渺金雀，森罗净红，玄元一气，混沌之仙，宝珠之中，玄之又玄，开明天井，化生诸天，亿万天真，无央数众，玄斗利基，回度五常，巍巍大梵，万道之宗，大罗玉清，虚无自然，至真妙道，元始天尊，吕祖宝告。至心归命理，玉清内相，金雀选仙，剑微勋古宫陈璧，素瑞剑品至仙阶，位殿金庭，眼神宫于勇，绝龙玉雀，昭圣德已无疆，敏旭道玄，慈悲涂炭，救劫宗主，解难法王，红教化于两间，光道德于千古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眼正景化，福佑帝君，星行妙道天尊。中坛元帅宝告。至心归命理，星州圣将，灭咒先锋，金光洞内炼金光，玉虚奉命降陈塘，左执金圈，右执尖枪，足踏两轮约火约风，驱妖灭怪斩魔王，亲历1700浩劫，而缘道果，破尽38000恶阵，永镇天宫一蕊莲花，化成庄严妙相，十方世界，广济救苦慈航，玄功深奥，变化无穷，达地升天转眼中，临敌无惧，威武堂堂，大忠大孝，智勇至刚，安民护国。中坛元帅天尊，中坛元帅降魔神咒曰：天地正气，日月光明，玉虚符命号召雷霆，左有六甲，右有六丁，城隍镜主，土地指灵，文无名号，听无号令。中坛元帅统领天兵，阵排八卦，气布五行，金光照耀，驱散妖精，民安国泰，海晏河清，元亨利贞。急急如元始天尊律令敕，开经济，送此真文时，广宣玄妙理，万仙齐下降，群魔皆远避。中坛元帅降魔真经本卷。天尊曰：吾乃乾元山上灵珠神，降下凡间救万民。3年6月始出世，神仙气魄异常人，手套降魔镯，腰围浑天绫，异香遍地，天籁吹声，重阳佳节，太子降生，双亲见我喜游惊，以我是妖精，不知吾是上界降魔星。7岁能发震天剑，能开乾坤宫，白云山上射妖童，9曲河内战鱼龙，神通一展，压到水晶宫，聚仙门，打敖光，惊天动地，烈烈轰轰，杀身刻骨抱爹娘，大仁大义，至孝至忠，翠屏山，威灵显赫，
陈塘城林与苍生，既为人又为神，莲花杖六线金身，吾师赐我金枪风火轮，五湖四海尽之闻，号召雷霆将，指挥六甲军，玉虚奉命临黄土，兴州灭纣作先锋，诛昏主，保明皇，遣吾上天界，立即到天堂，遣吾入水府，大海斩蛟龙，遣吾下明都，请客见阎王，遣吾救汉者，淋雨遍十方，遣吾救病者，妙药降龙宫，遣吾收妖怪，妖怪望风翔，南天猛将，威武堂堂，亲历1700恶战，奠定周氏，杀尽108000魔鬼，重返天宫，御主之无，临敌无惧，赤胆丹中，令吴镇守南天门上，稽查下界过雨宫，善则赐福，恶则降殃，不偏不倚，至正至公，皆进士之人，心多不古，往事刚长，奸刁伪诈，不孝不忠，穷奢极侈，暴力昏狂，眼成冲天劫运，烽火迷空，刀兵相继，灾病频仍，或死于角火，或死于瘟狂，伤矣。天尊曰：天心至人，滋生万物，无道不包，无方不圆，是一切师生软化之类，俱为赤子，宁有既欲其生又欲其死之理哉？凡人离灾欲劫，不应死而死于非命者，非天之欲绝人也，是人之自绝于天也。今幸吕祖弘祠，奏请谕旨，敕吾将临司徒，著此宝经，普渡三七，扫除妖孽，洗清寰宇之不良习俗，阳光雨电，重现舜日尧天，郁郁在身，圣意所命，害人之魔鬼，不容不杀，须知杀鬼杀魔，不杀不子也。进士之人，无事刚常，不顾伦理，违背圣训，道行逆施，轻则祭尽禽兽，重则甚于邪魔，其宜害人群，诚非浅少，故不忠不孝者，吾必诛之；不仁不义者，吾必斩之；庸夫愚妇，吾必起发训谕之；为善积德者，吾必赞扬加庇之。愿尔众生，听吾法言，勿生畏惧，勉励精进，老老幼幼，女女男男，放大光明眼，勿被邪祟所迷，具大定静心，勿被荣辱所动，随遇而足，随境而安，抱朴持素，万事静观，魂梦可稳，身家可安。一祭此末运三奇，群仙群佛共发慈悲，方方阐教，处处著书，不辞劳瘁，跋涉奔驰，交唇苦口，广宣化理，劝人向善，安分守己，或僧或俗，或道或儒，九流三教，切莫相欺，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治，善恶之报，寸尺拂宜，天罗地网，有意难非，愿言谨记，时来便知，无怨五湖之内，四海之中，或愚或智，或通或穷，或公或假，或士或农，既同为人，彼此之心不可不同，谋生之外，应学玄功，非道勿近，圣教侍从，取范贤赫，脱却罗龙。
虚灵不昧，心似书中，学仙学佛，仙就真空，运子正气，涤净心胸，不贪物欲，不做蠢虫，清修自在，或显或前，不疲不倦，慎始慎终，夜深静坐，仔细思量天地之道，一阴一阳，圣人之道，一蛇一龙，知精于一，大道贯通。学佛可以上升天竺，学仙可以直步天堂，龙华会上，同证金刚，无声为将，七岁名扬，商纣残虐，惨杀忠良，诸侯尽叛，举戈相向，周武当兴，八百座长，睿智之主，国运宜昌，西岐起义，人部四方，朝野响应，效命沙场，太公为帅，韬略深通，金鞭一指，凛凛威风，运筹帷幄，善算阴阳，大小士卒，个个精忠，争先恐后，誓灭虎狼，战无不克，成不怠工，独夫戍守，悚惧恐惶，惨叫魔怪，四出猖狂，滥施邪术，召祸造殃，滔天罪孽，自作自当，恶贯充满，触怒上苍，三教圣贤，共犯慈航，降临黄土，扫净妖风，披毛之类，无处可藏，或走或死，或伤或亡，淫乱之主，死于火中，伤舍以及宇宙崇光，万家乐业，天下为公，道不拾遗，夜无贼踪，天开化日，民送甘棠，吾使命已完，不敢贪恋红尘富贵，永立庙堂，回天脚趾，奉侍玉皇，幽居金阙，万缘皆空，虽在上界，黄土之事，念念难忘，愿尔众生听吾说法，深入经藏，上自天子，下至庶人，齐家治国，守在修身，身之不修，家何以齐？国之不治，国何以真？自古无不破之家，无不败之国。欲知其因，宜在浪子，宜在乱臣。当此烽烟遍地，鹤唳频频，其灾易竭，如草如阴，去华旧时，可以保身，遵守圣训，做个完人，忠于家国，孝儿双亲，弟恭兄爱，彼此一心，一夫一妇，相敬如宾，结交朋友，处处留神，亲贤人，怨小人，能忍能让，不是痴人，摒除小我，大义长身，一贪便宜，急坠迷津，无不怕山川之碎，只怕魔在人身，潜于邪体之内，毛孔之中，视之不见，听之不闻，随时动作，随地害人，驱之不去，杀之可怜，故著此经，劝尔众生，心中魔鬼，速自趋净，天下邪怪，见无消声，提此奥理，信受奉行，国家清泰，祸患不生，风调雨顺，永庆升平。完经赞，中坛元帅，广大神通，兴周灭纣建奇功，无边果正助天宫，消灾救劫，呵护十方，真经一念，万魔怪尽行藏，家门迪吉，人口安康，一年四季降真祥，
归命，大悲大愿，大圣大慈，中坛元帅天尊，中坛元帅降魔真经，中。